大家好，我是 Amber。这次我们又来恒春喽。上次在恒春的餐破间之旅还蛮顺利的，有2间我们2个都非常满意，有1间就平平的这样。那大家都说这边有很多给你当盘子的餐厅，但实际上我觉得店家的用心是有值这个价位的，所以才有今天的续集，真的是要给你一个大补贴啊！找了5间的餐厅，3间的小吃，1间咖啡厅，你的3餐我都顾到了。这次的餐厅都是做过功课的，当然，只要你有做功课，踩雷的几率就会大幅降低。如果你连做功课的时间没有也没关系，老凯就是你的功课，就让我来当你的旅游小笔记。OK， 这里是我们这几天住的背包客，好像是以前的合作银行吧。吃东西喽。旅游小笔记第1间是开了11年的和菜餐厅，经过这么多次台26线，怎么会错过这间宝藏美食呢？哇，中午真多人，好险有定位，脆皮鸡括号限量，一口咬下皮真的酥酥脆脆，又不油腻，牙齿穿过脆皮层来到肉，又嫩又香，吃了几块都不会柴，没有部位的问题耶。这个可以登上我吃过的脆皮鸡前3名，你们来一定要点这道东坡肉。店家熬煮了6小时的东坡肉，酱汁充满了精华香气，淋在饭上可以扒好几口，肥肉不会太厚，入口即化的幸福感。我喜欢肥瘦一起吃，台菜必点的传统菜。我们还有点一道高丽菜跟泰式奶茶，饮料提供这种口味比较浓郁甜口的，意外还不错。这餐4个人总共吃了1140元，好吃不贵，下次再来。看清牙齿。我等下问他，你墨镜在哪？还不错。好，我们刚吃完了阿里站冰店，上次的遗珠之憾，这次把它给完成。像老板说的，水果都是他们种的。现在夏天呢，他非常推荐吃芒果。你要点的话，还是点一些时令的，不然它有些水果是冷冻的。但是我觉得都还蛮好吃，它的调味不会觉得很奇花，实在的感觉。最推荐的是柠檬桂花冰，对一个不太吃重甜的人来讲，它刚刚好，它的酸度非常解热。推荐给你，去吃臭豆腐了。Go！ 第3站有春臭豆腐，注意低消1人50元。如果只是进来陪朋友聊天的，要小心啊！店名有脆皮，一定要点炸的吧？点好，开炸。豆腐在第1锅低温炸熟，再进入第2锅高温炸脆，翻腾翻腾起来。脆脆的臭豆腐准备上桌。有春的臭豆腐外皮走硬脆风，真的坚实，臭味中等，很香。咬一口，整个爆汁，里面很软嫩耶。搭配旁边好吃的辣椒，一口接一口停不下来，又多点了2份。最后用猪血汤结尾，不会太咸，有喜欢。整体来说不错吃，地点方便，就在恒春镇上，可以来试试看哦。现在要来开箱我的背包客，它是这个老宅改建的，所以看得出来结构就是长得原本的样子。我们的背包客在2楼，这间叫做叫什么？活着真好哦，不是叫感觉活着啊，就是做这种帐篷式的，超可爱。看照片会觉得好像小小的，没有，其实它蛮高的诶，比起一般的背包客，我觉得它的空间是更高一点的，一个一个包厢的，你不用爬楼梯，里面非常大，还有台面，插座很够，灯也够，这里面还有给你循环扇，不用怕太闷。如果你需要隐私的话呢，这个卷放下来，拉链拉起来就可以是你个人的包厢了。怎么样？我这次找的还不错吧？这么厉害，拜托，很可爱呢。
一个人一个晚上多少，你知道吗？150。哦，我以为250。你以为 K 书中心是不是250 OK 啊。呼，下午找个地方躲太阳吧。这间咖啡厅充满慵懒的氛围，坐了就不想离开。早上厨房烘焙的香味还留着，我忍不住买了海盐餐包当隔天早餐。伯爵凝乳肉桂卷，肉桂味不会太重，有淡淡的茶香，上面的白酱是柠檬乳酪，轻熟又夏天的口味。饮料很赞耶，被太阳晒得好烫。来一杯真的柠檬，是真的用屏东柠檬皮做的果汁，有美感又解热，是成熟大人的口味。鲜奶巧克力，可可选不会太甜的。神奇的是我喝完变得超甜的。这里5个人花了900元，看好日落时间，走，带你看夕阳。我朋友也太美了吧！这种自然的拨头发是。我们现在赶来看关山夕阳日落，哇，今天夕阳很漂亮，橘橘的，觉得我们很幸运。这次来肯定天气比上次好很多。等一下晚上呢，吃一个日式居酒屋，叫本气食堂，推荐给你。好，去试试看，说不定不好吃哦。不定啊，我们都要诚实啊。OK。好 ，so far so good 啦。本气食堂，看店名以为是比较硬派的店，但其实用餐空间还蛮温馨的。礼拜一晚上也有不少客人，厨房区空间不大，但配置很精确，而且出餐蛮快的。这倒是我们的最爱。鲔鱼肉切的是台式厚度，鱼肉有弹性，不松散，第一印象口感非常好，是新鲜的味道，调味清爽，萝卜丝现刨，还含有水分跟甜味，实在太搭了！立刻再点一份招牌唐扬鸡，真的是招牌，一定要点，一定要点，一定要点！想象中好吃的唐扬鸡就是要这个标准，皮脆肉嫩又 juicy， 各位趁热吃啊！讲到日式家庭料理，一定不能少了这道经典菜，所有食材都吸饱了酱汁，五花肉、白萝卜、红萝卜。老板，再给我一碗白饭吧。说到饭，我们点了比较奢的脆脆的烤牛舌饭，烤牛舌有淡淡的奶油香，肉是硬脆硬脆，咀嚼肌发达的人应该会蛮爱的，越咬越香。可以先点一碗，再决定要不要加。烤物类我们点不少，松板猪、五麦、节瓜、爆汁。山药火候刚刚好，葱盐牛肉条，牛油香，好爱！吃了不少，也灌了不少生啤酒，好饱。等等，甜点也不能错过，我们点了豆皮包年糕、抹茶蕨饼冰淇淋、红豆年糕，这些甜点都有日本复古小店的影子，很好拍，也很好吃。哦，一个料理人可以送出这么多类的餐点，真的好佩服。11个人用餐，吃了6680，饱到天灵盖，推荐你们。吃完了，我觉得很好吃，每道菜都不错，没有什么特别雷的。特别好吃的是招牌的太阳鸡，完成度很高。还是我们第一次在垦丁吃居酒屋，好像是店里面都有一点日式的风味，甜点啊、饮料都会有这种感觉，所以它的招牌上面还有咖啡2个字上，还有那种小东西餐厅的味道，这样子。明天就最后一天了，go go。我们要来吃恒春很有名的有时爱碧珠，它是一个亚洲料理的餐厅，老板他们会定期的换菜单，原本查了一些必吃的东西，菜单换了，好新鲜的感觉，够体验。店名就是老板的爸爸和妈妈的名字，里面很有80年代的复古感，很像回到了阿嬷家。我们点了这道凉菜，摆盘颜色很清爽，真干贝切成薄片，没想到还是有 QQ 的弹牙感，旁边有青木瓜，刚刚好的酸，很疗愈的开胃菜。第2道也是凉菜，章鱼切迷你的尺寸，番茄有点像传统吃法，问导游的那种，不爱吃番茄的 Alan 也给过。臊子面我们选辣的，辣的有诚意，爱吃辣的可以点。面体很香，看似重口味的一道，吃完还蛮开胃的哦。这一碗又朴实又充满幸福感，就看你对浓郁的蛋黄和鲑鱼卵有多热爱了。我可是一吃了就停不下来啊！这个主食很优秀。这道台式热炒调味又是清爽系，没有传统炒的那么油腻，很赞很赞。这个就是炸鸡肉块，
我对南洋酱本身没有太大的感觉，但是鸡肉本身的皮跟肉都很优秀 ，Alan 觉得是 MVP。皮蛋、娃娃菜、花生米这些常见的食材，第一次凑在一起吃，娃娃菜爽脆带甜，皮蛋酱有椒麻香啊，好会搭哦！接下来就是另外一个味啦，不知名的水泥灰蛋糕是芝麻口味。其实我吃不懂甜点，但是芝麻是女生的补铁圣品，我肯定是给过的啦。吃完有时爱必猪，每一个分量都不会太多，有一点创意感，是还不错的，也很红，所以一定要定位。这几餐最便宜的一餐，因为我们也不打算吃太饱，8个人吃3000，然后吃披萨，下一间。知道这一间 Rock Garden 已经蛮久了，之前发型师就一直推荐我说一定要来满洲吃，而且它不好找，真的是在边缘很边缘的地方。但是呢，它就是一间名副其实的海边披萨，是有加拿大的主厨来开的，一定要预定，因为它已经很红了，很期待。走，披萨。没有吃过那么好吃的披萨，我们预定了一个布约翰披萨，大约是11寸，它的面团很新鲜，料很多，感觉都不是市售的现成品，皮薄微脆，它的起司会砍稀。哇哦！天气很热，冰淇淋一下就融化了。布朗尼卖相不错，也很好吃。这里很少车经过，有更宁静的感觉。下次还想要再来。下一站满洲的削臭豆腐，生意不错，平日下午一样坐满。这里卖的品项比较多，除了臭豆腐还有小火锅。我们吃下午的，点一份酥炸臭豆腐，一份清炖臭豆腐。来啦，酥炸臭豆腐上桌。臭豆腐偏大颗，外形漂亮，卖相很好，吃吃看。哇，这个臭豆腐是走本质派的，本身不会太臭，吃得到豆腐本身发酵的香味，外皮不会硬，豆腐多汁软嫩，像我平常口味不重的就很喜欢。来，观众闻一下有没有臭？清炖臭豆腐来啦！吃过刚刚本质派的炸臭豆腐，想必清炖的应该也很搭。这一锅汤清甜好喝，里面有高丽菜跟小鱼干，臭豆腐消光白，有弹性，咬下去汤汁吸满满，豆香十足，好吃，汤喝光光。结论：这里是吃臭豆腐本质的地方，很嫩很香，但不会很臭。重口味的人可能会不太适合，但我 OK。今天晚餐灯亮小餐馆。灯亮是2023年底开业，在恒春老街上的质感小店，从民宿走路就可以到达。门口营造的气氛不错，有植物，有打灯，经过店门口就有种让人想走进去的 feel。店内前半部是开放式厨房，后面几张桌子，不会太拥挤，整体氛围放松，食欲大增。点了2前菜，1沙拉，1排餐，再1盘意大利面，请老板娘协助挑了品酒，敲杯等上菜喽。第一道菜烟熏起司玉米，卖相蛮特别的，很有气势，有一点像八爪博士。玉米本身有水分，带甜味，咬下去不干硬，酱汁有猪肋排的味道，好吃。但是用叉子吃太慢了，后来都直接拿起来啃，美味加倍啊！第二道生拌黄鳍尾洋葱沙拉，鱼肉新鲜有口感。这几天挑的餐厅都有鲔鱼的生食料理，大家品质都不错哦。爱吃沙拉的点起来。第三道焗烤起司广岛牡蛎附面包，这个非常好吃啊！小小一碗有4颗大的广岛牡蛎，新鲜肥美，味道浓郁。面包是有挑过的，跟牡蛎味道搭起来很棒。推。换 Amber 吃一口，看它充满的画面。第4道番茄牛肉丸子意大利面，牛肉丸扎实，味道足，感觉是没有添加其他东西的。面的硬度点餐的时候可以调整，我们选正常，软硬适中，很不错。这一盘的分量比我想的大，想吃饱的人不会失望。第5道加拿大顶级沙朗牛排，绿胡椒酱10盎司，牛排炭烤香味十足，旁边居然还附一碗杏鲍菇，就是要你吃饱啊！切开来熟度刚好，油脂肉香都很到位，这块牛排完成度很高哦。看 Amber 都好吃到跳舞了，从有温度吃到后面比较冷了，风味都没有骤减。680元10盎司 ，CP 值不错。
玩洗耍花。我们这一次下来，恒春垦丁最期待的一餐，每一道都调味蛮精准的，食材本身也不错，真的是好吃。唯一我觉得要提醒的就是它的分量比我想的大，真的要来点餐先保守一点。价位如何？我们今天是吃2500，可是这2500包含了1000块的酒，三个人2500很 OK 耶。没有那一瓶酒的话，一个人才500块，很划哎，大家参考看看。好，满意。看哦，推荐给你。这一次每一餐都没有破千 ，OK 吧？可以，赞。最后一站3000啤酒博物馆，听说是为我准备的，是吧？我们开进一间偏僻的铁皮屋，感觉有点让人紧张。说这里的氛围有点奇怪。你有看过德州什么电锯开到一半，车子被铁链弄断，然后你就到一个没有人的工厂？现在看起来就是一个没有人的工厂。一人入场费100元，一进门就看到蒙娜丽莎对你微笑。走近看是各种颜色酒标排成的，另一面墙是数不尽的啤酒杯酒墙，目前看起来蛮酷的，对吧？然后就只有这样了。接下来的一切会很怪，可能我们是散客，也没有预约。一进门，闷热感包覆全身，偌大的空间，空调全是送风，写着35度。付完一人100元后，上楼参观博物馆，从古文明到近代历史，古今中外跟啤酒有关的器具、文献、人物都有展示，东西真的很多，但也不知道是不是真的。许多上网查资料查不到，可能我太反骨、太严肃了吧。但至少这里比1楼凉一点点而已。看完博物馆，下楼准备试喝，店员站着跟我四目相交，不会主动说话。我说要试喝才给我第一杯。来这里有一种要自己主动解任务的感觉啊！这杯叫风吹沙的还不错，味道丰富有层次，有花香绽放的感觉。我看网络上大家都是点套组，一次5杯，于是我又跟店员四目相交，开口问。我看网络上都有一次5杯的，我可以点那个吗？哦，那个400元你要吗？太棒了，看来我是对 NPC 说出对的话了。扣掉3人门票300元，再补100元，成功获取5杯恒春在地精酿啤酒套组，赞啊！这里的取名呢，都会跟恒春垦丁这里有关哦。这一杯叫做风吹沙精酿啤酒，大尖山南湾出火，真的比较红。这一个是酱油，真的也像酱油，这个叫黑糖啊。这个就跟这边比较没有那么大的关联，试试看吧。风吹沙应该是大部分人可以接受，很香的啤酒。这一杯是大尖山，喝起来有点像我们在喝健力士的感觉，但是它的味道比健力士再更雅、更稳一点，比较没那么野蛮。黑啤酒就是在嘴巴里面出来的气泡会比一般啤酒更多。下一个南湾看起来就很夏日。它是酸的啤酒啊，我觉得这个要加冰块哦，这样直接喝不行。这个出火颜色也是很特别，适合女生喝，有一点玫瑰，有一点樱桃这样的水果味掺在里面的感觉。最后这个黑糖，酱油啊！你刚刚在开玩笑说它是酱油，真的是酱油味。这一个是酱油，真的也像酱油。这啤酒太快了，这我真的不行。哇哦，哇哦！这3个不错，南湾有点太酸了，要加大量的冰块就会好喝。大家一定要来试试酱油、黑糖。好了，博物馆行程结束，是个很诡异的体验。如果是团客预约，不知道会不会好一点。那杯风吹沙是不错喝啦。我觉得比较像中药就是很像我们家会给我吃那个增高药那种。好的，我们刚去完了啤酒3000，那我觉得还是抱持着去喝酒的感觉，看看它1楼那个酒标墙，蒙娜丽莎那个空间，拍照起来是蛮厉害的。如果是要以看收藏品的话，我觉得环境就是会比较居家一点，还是很佩服老板收集了这么多东西，用心收了很多东西啊。不过环境真的是还好，那就是这样啦。这一次的餐厅 Amber 选的非常多，我觉得都很好吃没有特别雷的，都有各自的特色。如果是台菜的话，那个蒸家很棒，哇，那个鸡。对，然后日式的话就是居酒屋，冷气很棒。西式一点创意料理的话就是灯亮。不免俗的还是要选我们这次的 MVP。好啊，来1、2、3，好，没有，那太难。我到刚刚前1秒还在琢磨。那你喊1、2、3，灯亮。
哦，你喜欢 Rock Garden 那个披萨啊？我喜欢灯亮，晚上放松吃饭的感觉，排场很棒。不用解释为什么了吧？大家去试试看。推荐给大家，让大家来恒春垦丁有更多的选择。就这样了，拜。拜。如果一群人来这边，要怎么把这个喝完？玩游戏输的喝，剪刀石头布。你喝。就我，就我。小松松。哦，我忘了讲一个东西，就是他们服务态度非常好。我的用餐态度也非常好。嗯，我也是。我们都很好，我们都很棒。